在我们福建泉州街头随处可见的一种小吃——炸紫菜泥。这种家中常备各3、5千斤解馋追剧的零食小吃，真的很好吃。首先，紫菜用剪刀或手撕成小片，再用水泡一会儿。期间把肥瘦相间的猪肉剁成肉糜，小葱切碎，敲颗鸡蛋，让这红绿灯组合，三者相拥。加入1勺盐、1勺鸡精、1大勺酱油搅拌。因为是零食，水不能太咸哦。和弄匀了之后，就可以倒入紫菜啦。记得紫菜必须要不择手段的控干。随后加入3把不等的地瓜粉，用筷子或者干净的爪子抓匀。对了，还有花生米。起锅多倒油，7成油温，汤匙1勺勺蒯进锅，炸到金黄即可捞出沥干。放置一会儿变脆更好吃哦。追剧时伴随着古早味，即便是看着丧尸们也觉得可爱起来了呢。